哎呀，我这人都来了，少夫人呢？当然是为您梳妆打扮的人啊。六少夫人，对哦，我竟要成婚。 老刘怎么还不来呀？你再等一会儿，急什么呀？哎，你不知道，老刘盼这一天盼了好久，今天总算是得偿所愿。老刘能娶到李薇，那是他的福气。是，李薇真好。哎呀，又会生会照顾人，多好啊！嗯，是啊，我不会啊。我没有这意思，你老往自己身上揽，你不用管，我会就行了。我照顾你。哎，这三年不到。 这老六成了几次亲了，算不动房那回，得四回了吧？你只关注这个，怪不得人家走向幸福，你走向孤独呢。我就随口一说，哎，他们都瞎折腾，对吧？到了他就一个，我这这么多合伙人呢嘛，啊，还是咱们好。有情人终成眷属，真替他们高兴。等你等到真心待你的人。 你也只管去追，我们都支持你。今天虽然人多，我却没那么紧张了。我也一样，可能今天是六少主和微微的婚仪，若换做别人，我可能还是会紧张。啊！怎么了你？此情此景，我是真羡慕六哥。 我什么时候能有个伴儿？你呀，现在不配，你得先去去油。石少主，您要是愿意，我可以做一些刮油的菜。行，你自己吃去。别烦。小梅，一会儿是会穿上你做的嫁衣吗？是啊。我也不会缝，从她10岁那年就开始做了，现在才做好。 不过这回小薇啊，也是费了好大的努力啊，这才说服了不穿宫里的嫁衣。这也是做娘的一片心意嘛。小薇啊，也算是有了属于自己的婚仪了。闺女长大了吧？我还真就舍不得。老李。 青春宠还在呢，再说这不是件开心的事情吗？女儿长大了，咱们也应该懂得放手。从今以后啊，咱俩好好的过咱俩自己的日子，我陪着你啊。咱俩相依为命，太孤单了。爹，娘，都这个时候了，你们还觉得家里就姐一个孩子呀？我老李。 太不容易了，啊！不，你装，我装。想到夫君赶上跑了。啊，恭喜恭喜！来来来。
新川六少主引真，纪川命妇李氏听旨。纪川李氏温良淑德，品行兼优，真顺自然，言容有则，今册封为六少主夫人，已成佳人之美，望今后与六少主举案齐眉，琴瑟和鸣。谨遵旨意。日后望你们彼此看重，铺货御工，白首偕老，携手共行，好好待你的妻子，愿你们相互照拂，平安长久。是是，我们一定会的。册封礼成。怎么吃撒张的东西呢？哎呀，和你在一起时间久了，晚上总想吃东西。去拿酒了。虽说是老夫老妻了，但还是需要一些仪式。嗯。哎呀，合卺交杯，明媒正娶之礼，我总算是做到了。来，夫人。怎么是甜的？这个是用果子压汁兑带的米酒，然后加了一些薄荷，让它盛起来更有酒的口感，但不会醉人的。是吗？嗯。你这么喝也是会醉的。那不正好。哎，你别喝了，怎么现在贪酒了呢？没事吧？还是有点酸。让你喝这么多，我鼻子冒水疼。川夫人身体不好，一直静养，宫中内务都由我来打理，偶尔忙不过来，你可愿帮忙？只要何夫人母亲愿意，我定当尽力。近日不少官宦家的女子都只愿请先生到家，不肯去内院书堂，你我都曾在那儿待过，也知道问题所在，若想改变，可有什么想法？尹征身为原处，有督导内外的职责，你也一样，有什么话就说出来，说错了，当闲话家常就是。现如今有更多女子愿意像我们一样出门行走，务工、经商、谋生，官宦家的女子和夫人们也更见多识广，如若让他们只困在内院书堂学习相夫教子的话，他们自然不愿意了。所以你认为书堂可以教他们如何谋生？
这几年新川也有了些许改变，给了女子更多自由，事实也证明了女子也能带来金衣，只是新川固守传统，往前走的步子不能太急。少主现在每日都要进宫批折子，早出晚归也就罢了，万万没想到您做了原楚夫人竟也要写折子呀。想多少容担多少责吗？那您有头绪了吗？就是头绪太多了，我心里有一万句埋要送给宁远学堂，我又必须找一处又不得罪人又有革新效果的地方。夫人似乎真的像夫人了。我以前不像吗？完全不像。嘿，快下吧。结束了呀？辞职了？这么晚？是啊，这么晚了，该睡觉了。你晚上好吗？吃了你给我准备的糕点。天母亲请安。你废除女剑一课，我并不奇怪，但以为你会教习商道，结果却只是在书堂开办了饮食课。是，但我们教的却不是做饭，而是教女子们如何调理饮食，吃出健康，通过饮食搭配来进行养生。学会的女子可以做膳食家、美食品鉴官，也都是我们九川美食会需要的职务。坐。
你呀、啊，是想为自己的女子商会预选人才吧？其实，也不完全是。我是想，一蔬一饭最为日常，通过生活的点滴入手，或许能让大家更为接受，女子能自主饮食，日后便能自主穿衣，自主出行，寻己之道。好一个寻己之道。荒谬，袁楚夫人新官上任便特地叫我来，想不到竟是数典忘祖，连老祖宗定的规矩都敢忤逆。女戒一刻乃新川女子立身之本，岂能任由你们废除？默默稍安勿躁，规矩是由人定的，那就该以当下生者的诉求为主。如今的女子更希望走出内宅，拥有广阔的天地，废除女戒只是为了她们在有限的时间里学习更有用的东西。嬷嬷当真觉得这样不好吗？哼，歪理邪说。这可是何夫人允许了的，难道严嬷嬷也要忤逆何夫人啊？那就让何夫人亲自来和我说，否则我绝不同意。那小人这就去请何夫人，看他还敢不敢这么嚣张。不能把事情闹大了，革新本就不易，如果这些小事都要劳烦何夫人，那我们遇到的麻烦就会更多了。是，可是严嬷嬷也说不通啊，咱们该怎么办呀？那就给他上一课。你们要干什么？反了不成？严嬷嬷在宫中想必也听过我们九川美食会的名号，今天请您来就是想让您品尝一下我们的菜品。我是不会吃你们的东西的，快放我离开，否则我上告内务厅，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您要是不把这些吃完了，我就让您兜着走。你敢？你猜我敢不敢？嬷嬷若吃下去便可以离开，若是不吃呢，我们只能按着你的头吃了。你们还想按我的头？我警告你们，若非要如此，你们就是杀了我，我也不会吃。嬷嬷的细节当真令人佩服。你什么意思？嬷嬷如果现在想走的话随时可以走，但是如果嬷嬷愿意留下来帮忙品鉴一下酒楼的菜色，那我们会很感激的。食材我们未必嬷嬷吃饭，嬷嬷心里肯定也很不舒服，可见没有人愿意被逼着做一件事情，即使是吃饭也得心甘情愿才能品尝出这其中的美味。嬷嬷，现在您愿意一同吃饭吗？也不敢给我下毒。这里有四味酱料，嬷嬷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口味跟这些餐点进行搭配。事前吓唬嬷嬷十分抱歉，嬷嬷是良善之人，我们也有打听过，您至今未能出宫是因为当年你把唯一能出宫的名额让给了与你一同进宫的侍女。嬷嬷当年愿同情他人，现如今为何却不愿意接受内院学堂变革？若是能迈出这第一步，也许可以改变宫规，也许再也不会有人重演嬷嬷的过去。当年出宫的那位故友，就是因为在宫里没学好规矩，出宫以后不守女训，没有受到夫家的庇护，不到一年
便病逝了。一旦内院书堂没能让女子明白何为道理，那他们今后将面临什么？所以，嬷嬷对我们那么严厉，是为了让我们早日学会规矩，可以过得好一点吗？对不起，之前错怪您了。嬷嬷当真认同这些规矩吗？我想未必吧。就像当初的我一样，放弃自我，只想得到一些好处。但一味的退让，其实什么都得不到。真正的幸福，是要靠我们自己去创造的。多学本事，就不用依靠别人了。嬷嬷放心，不论内院学堂如何变迁，嬷嬷的地位都不会变的。嬷嬷，我们明白您的苦心。或许，有时墨守成规，会获得更多的余礼。但时移世易，今时不同往日，我们愿意更变，不怕更变。嬷嬷是否可以给我们一个机会呢？六少主夫人的调料确实好吃，那下次就给你多带一些。您再尝尝这个。这个啊也很好吃，这可是炖了好几个时辰的排骨。这个是酒楼的招牌。尹真，我带了夜宵回来。睡着了。抓呢！你装睡啊？你怎么回来比我还晚？顺利吗？爷嬷嬷知软不知硬，有些麻烦，不过都搞定了。不愧是我夫人，真厉害。快点睡吧，不然明日起不来了。哎，这一天就这么点时间，不能辜负了。辜负什么？再不睡，明天就起不来了。我好不容易接到你，我舍不得睡。就这么想我？对呀，想你想你想死你了。你说你每日这么忙，都没时间吃饭吧？不如我们每日都列个行事历如何？行事历。详细到每一刻钟，按照事情的轻重缓急排序。如果有人想见你，得提前预约，约定好会面的内容和时间，再把你吃饭的时间排出来。这样一来，宿舍人到了时间就会去提醒厨房了。这个主意好，清晰明了。这样一来，我就能知道你的时间，我也能空出我的时间，这样你就能见面了。哪怕只有一刻钟，我也想见到你。一刻钟，这不好吧？没正形，我睡觉。哎呀，不能光我写，你也要写。你这么忙，
我也需要知道你的安排才行。嗯，沈香。这段时间你代理朝政，做得很不错。朝中对你都是赞许有加。姑这趟巡视，发现星璧即便是在边陲小镇，也能够通行。有一点更是有趣。越是往南方，外出行商的女子就越多，当地的赋税也因此得益。反而是我星川都城，虽有女子商会，但规模却并未继续扩大。主上若是有意，只需下旨，那都城一定会比南部更有前景。既如此，这事儿你就自己决断吧。故事说，就由你继续代理朝政。顾清闲惯了，也是时候放手，让你历练一番了。是。下个月我会再上朝，父亲的意思是让我先回直隶司。那就恭贺四哥。虽然事情过去许久，但我还是欠你一句抱歉。在沧河，我不该利益熏心，一时糊涂，置你于险境。四哥这一趟变化真是不小。我随父亲巡守，看到了许多。以革新方式推行新币，这一切对民生实有注意。当然，你做这一切也有私心，但是个人都能看得明白，你更多的是为公。换作是我，绝对做不到。其实我挺佩服你的，走到你今天的位置，有许多条路可以选，但你所选的偏偏是最难的那一条。四哥，日后有何打算？父亲已将话说死，我也没有什么其他的指望，只希望能跟西元一起好好将儿子抚养长大。治理司事务清闲，四哥怕是要屈才了。若是把你调到九川事务司，不知四哥意向如何？你还愿意相信我？九川往来都是人情，这是四哥最擅长的。若是四哥能掌管九川事务司，定会有更大建树。
少主，陆少主敬起。公务繁忙，莫忘隔衣住香，起身活络筋骨，一日三顿，努力加餐，兼念妾，方是正当。父，越军行事利，两日后可休息半日，故邀六少主屈尊，陪同本夫人踏青闲游，共赏春色。少主，这是夫人写给您的吧？嗯。夫人写了什么呀？让您这么高兴？这，夫人在宫里吗？在静和殿。哦，那你帮我送个东西。啊？啊什么？哦，少夫人，这是新入宫侍女的名册，面貌姣好的，都写在最后两行了。为何？宫里约定俗成的老规矩，这些过于标致的女子，夫人多数是不喜欢放在少主身边伺候的。多谢柳嬷嬷了，但我们还是按照她们的人品、能力进行判断吧，不能因为她们长得好看，就断了她们的机会啊。可是若少主看上了人家呢？她不会的。是，是。夫人，您快吃吧，一会儿都该凉了。夫人呐，这是少主叫我给您带来的。这是他爱吃的菜，怎么给我送来了？御膳房知道少主爱吃，特意给少主做的，但是少主说了。这个季节的荠菜新鲜难得，所以让我给您送过来了。夫人，少主这是答应陪您后日出去玩了。夫人，您还喜欢吗？苏总管，哎，劳烦您将这个菜给少主送过去，他爱吃。好嘞。刘少主和少夫人感情还真好，一盘菜让人爱上来让去的。少主，刚才夫人看到您送的东西之后，别提多欢喜了。这不，又给您捎回来一盘菜。嗯嗯。少主，要不劳烦您再多写俩字儿，这样小人可以少跑几趟。对啊，啊，后天你帮我备辆马车。好，我带夫人去个地方。去哪儿？景色好美，怎么找到这个地方的？喜欢吗？喜欢。那以后咱们就埋这儿了。没发烧啊？嗯，满意。哎呀，这可是新川最好的山堂，风水上。您说的都是几十年后的事儿了。我就是想表达，想和你生在一起，死也在一起，白首不分。你这个不叫白首不分。你这个叫白骨不分离。我们六少主真是人中龙凤，浪漫的方式都和上人不同。那你还没说你愿不愿意？嗯，
黑川女官的参选人今日就要入宫了。纪川今年又只送了一个人来，而且他爹爹就任的还是我爹爹以前的职位。是吗？看来这姑娘跟你有缘分。好了，进吧。可以了。从老家带过来的。你是纪川来的吧？嬷嬷怎么知道？上一位纪川来的和你一样。好了，包袱收好，进去吧。谢谢嬷嬷。嬷嬷，我有一事想请教，能否借一步说话？你查一下吧。说吧，找我有什么事儿？如果今天我想逃走的话，我会怎么样？也不会怎么样。六少夫人，把包袱给他吧，你跟我来。下去吧。啊！午膳没吃饱吧？是啊，我背心那么多，而且我不幸没有落选，那就更完蛋了。你想落选？谁会千里迢迢都来到这里，去嫁一个自己根本就不认识的人？就算他是新川少主。原来你以为你来这儿是参加核心卓选的。那不然呢？我这么跑出来，他们不会来抓我吧？我爹在纪川，他只是个小官，我真的不想连累我的家人们呢。不会的，你放心，我保护你。真的，从你的衣服就可以看得出来，你在宫里一定地位特别重。刚才那个嬷嬷也是对你恭恭敬敬的。那我也就不客气了。你是纪川哪人啊？我是朗月县云溪镇人。我叫张枣。朗月县，你
知道朗月姐，你是四川人？我之前就听我爹说呀，上一任晋川出来的女孩子，现在都是元楚夫人了，真的很传奇。刚才其他嬷嬷叫你六少主夫人，那好像就是你，那真是你啊！我们那儿全部都是你的传说，我真的特别想见到你。你能带我离开吗？你还是先吃饭吧，一会儿我要带你回去呢。真是。是元楚夫人，也是没有办法带我离开。不要担心啊，夫人你呢，对我有一番之恩，我会把你交代出去的。你们看这新城宫殿，和我们那儿真不一样。你们都是从哪儿来的呀？我是从苍川来的，我是从金川来的。金川呀，好地方，真是。去吧。谢谢你。如果我真的不幸被留下来的话，我还能去找你玩吗？当然了。我呀是单川来的，我们那儿以辛辣为主，平常呢都以这个茶解腻。下次啊。我带你们尝尝。你都想参选什么职位啊？我想进治理司、户政司。我也想进户政司，那我们一起啊。我从小学武，我这次要进兵马司。兵马司职位？你们在说什么啊？我们这次不是来参加选秀，要嫁给新川少主的吗？嫁给新川少主？什么选秀啊？你是不知道吗？你是从哪个川来的呀？我是从纪川来的。不知道什么呀？这届的九川卓选已经改制了。不是选秀，是选贤。我们都是来参加女官选拔的。女官？你们那儿的消息也太不灵通了吧？你别害怕，现在是没有人会逼着你嫁人的。在我们丹川呀，女子的婚事都是自己做主的。小薇。做什么呢？逗小孩呢。你们说我适合什么职位啊？后厨怎么样？我很喜欢吃的，还会做。选拔开始，授玉牌。授。
什么？不是真的就一个愿意跟我相亲都没有？石少主，小人要斗胆说句实话了，您在整个九川相亲界已是令人闻风丧胆，如今九川卓选也已废除，以后恐怕您只能通过改变自身，给自己个儿去去油来找媳妇儿了。你们太欺负人了，不带你们这，不带你们这样呢。干嘛呢？摆盘。这些菜有些眼熟啊。这可都是你卓选的时候偷吃的菜。今天日子特殊，我就让刘宝全重新做了一份。要不是有这些菜，我也不会认识你，更不会娶到你。得了吧。你那时候娶我只是为了给川主分忧，说的像那时候就喜欢上我一样。也不是没有可能。所以你是从那时候就喜欢上我了？那倒没有。不好笑。嗯，生气了？第一次见你，你把菜摆成这样，我都没有生气。来，当时我在想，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人？奇怪中又透着些许有趣，竟让我生不起气来。你是谁家院里？六少主。阴差阳错，我们成了亲，你却误以为我要死了，竟还给我披麻戴孝，真是不好意思啊。我的胃病还不足以要了我的命。后来我答应你，会设法送你回家。可在单传时，你说等回济川要找一个两情相悦之人。那时我才明白，其实我希望你往后的日子里，也还能有我。希望那是一个我喜欢，也喜欢我的人。我输了。所以你到底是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其实我也不知道，可能就是在这样周而复始的流年里，我的眼里再也容不下别人，和你这样平淡的生活也不觉得乏味。你觉得这样的答案满意吗？你能做这些菜都没问题，
场如棉，就交给我吧。嗯。夫人，看什么呢？这么认真。明日就是中秋节了，何夫人将中秋宫宴的事情交予了我，我看菜单呢。哦。哦，对了，明日云逸也要来，他来为新上任的女官讲课。啊，那明天白天你是？明日白天我得出城，三少主卖了几间旧铺子，要给女子商会添几个新的，我得去看看。那晚上呢？晚上我得准备宫宴呢。行，你忙。那我去忙了。你忙吧。夫人来了。少主，您这是有话要说？说什么？夫人，我们这么骗少主，他不会真生气吧？不会的，他怎么会真的生气呢？也是，少主脾气那么好，对夫人就更好了。少主。少主，时辰到了，您该去静和殿参加中秋家宴了。好。跑了这么大老远，终于成功签下分店了，也不知道明年能拿多少分成。怎么了，夫人？这车轴坏了，走不了了。再赶不回去，就来不及了。怎么呀，这个才来的这个。父亲，母亲。哎呀，老刘来了。中秋吉祥。那我大过节还这么忙，公事公事。哎，李薇呢？啊，刚才他还在酒楼做收尾工作，估计很快就到了。啊，哦，方才老五啊，好了，那个来的差不多了，都落座吧。啊，哎哎，要不然咱们不等了，今日中秋难得团聚，咱们先开席。好，开席。来，大家都快点吃吧。好，好，好，来，不好意思，来，拿完来。给我加点菜，看起来挺好吃的。哎，多吃一点。这都开席了，怎么夫人还没有来啊？不会出什么事了吧？呸呸呸呸！今天这大好日子，千万别乌鸦嘴。哦。哎，你们听，夫人，夫人，常寿面需要的东西准备好了吗？都准备好了。好，开工。开工，走。等等，太高了，我下不来。哦，夫人慢点。来来来。哎，快走，快快快。好好好，哎，来，我再给你加一个什么？鸡翅。啊，快鸡翅。这个好，这个你肯定喜欢。中秋之后，我准备启程去趟代川。代川好地方呀，带我一块去啊。看你表现吧。什么叫表现？我这都是发自肺腑。听说你的胭脂摊已经闻名都城了。需要资助的话，随时告诉我。我是不会要任何人的钱的，我就想看看只靠自己能走到什么地步。以前我只想依傍着旁人，今后只有我配做自己的东家。只要你想，就能去到任何地方。李官大人也是，来。
我们应该不用敬酒了。不用了，大家都了解我们，那我们吃就好。海棠啊，经过这两日的熬夜苦练啊，下一次我绝对不会错，一定把那十六个人分得清清楚楚。你可别说大话了，上次、上上次你可都是这么说的。这一次真的不一样。刘曼，你看大双眼皮，高鼻梁，戴上了，鹅蛋脸，圆眼睛，啊，一个眉毛高，一个眉毛低。那是都是妆没画好，你才一个眉毛高，一个眉毛低。哎，是我错。哎呀，今天热闹，老九、老十怎么没来呀？啊？中秋节，九川美食会那边忙不过来，老九去帮忙了。老十呢，听闻整个新川没有一个姑娘愿意与他相看，就去了别的川再试试看。嘿，哎呀，姑的这些孩子里啊，都够不省心的。我省心，我最省心。你省心，你省心，你好好吃。你们怎么还不来啊？我有点装不下去了。哎呀，你再坚持一会儿，应该快了，别前功尽弃。你快吃，快吃。好吧。来来来来来来。哇，漂亮啊，今天。你的生日跟中秋是同一天，这大家可都记着呢。真的，真的是真的。是你夫人让我们瞒着你的，六少主可不许生气啊。是啊，李薇准备了好久，就是要给你惊喜。那后面年生辰，我们大家都陪你一起过。好，嗯，一起过，一起过啊。来，大家，正好李薇也到了，咱把酒啊给满上。这酒是我从金川带来的，专门给大家助兴。嗯，这酒我是知道的啊，你有钱都不一定能买到。来，那我们今天就多喝一点，好不好？今日我们借此美酒，一起祝老六天岁天福。好，天岁天福。多谢。快吃，快吃，快吃。你怎么不喝？我此后可能不能再饮酒了。为什么？太医来看过了，他说你快当父亲了。真的？我偷偷告诉你，等太稳了之后再告诉大家。好。我提议今日大家齐聚，我们共同举杯欢庆这中秋佳节。恭庆中秋佳节。嗯，是很甜。三哥，哎，嗯，这月饼甜，我都带回去点给我的节气们吃。什么？你的节气啊？再胡乱说话，给你踢下去！哦，不是不是，不是我的。嗯，好吃，尝尝。好甜啊！嗯，甜才是人生本味嘛。这要是以前的原因啊，肯定会说不够节制。你看现在，就是啊。现在这样多好。嗯，给你。哎呀。其实啊，我现在不太爱吃甜的东西，就想吃点辣。得了吧你，五哥，节后有什么打算？啊，跟父亲说过了，节后我们就出发。
先去代川，然后再沿路看看有什么没去过的地方，争取啊早日走遍九川。五少主的规划很清晰嘛。那你就听他吹牛吧，他一出去就迷路，还走遍九川呢。你能把九川分清楚就不错了，带不动，真带不动。三哥呢？问海棠，他想做什么我就做什么。这还差不多。不知道明天这个时候大家都在什么地方，能不能像今天一样聚集。